如果宇宙里真的存在外星文明，我们该怎么找到他们？先别急着往科幻电影那边想，这事儿其实一点都不浪漫，反而很残酷。因为你一旦认真去想，会发现一个很别扭的地方。人类找了60年外星人，可能从第一步就找错了。很多人一听外星人，脑子里马上浮现出各种画面，灰色皮肤、大脑袋、大眼睛，或者更离谱一点，能量体、硅基生命，甚至高维存在。听起来很酷，对吧？但这里有一个致命问题，这些东西你一个都找不了，因为你连目标是什么都不知道。寻找外星文明不是脑洞，而是一个动辄几百亿甚至上万亿投入的系统工程。在这种规模下，人类必须做一件非常无聊但有效的事，用已知去推未知。目前整个宇宙里被确认存在的生命模板只有一种，碳基生命，也就是我们自己。所以不管你愿不愿意，这就是人类唯一的参考答案。很多人会反驳，说宇宙这么大，不可能只有这一种生命。这句话本身没错，但科学从来不问有没有可能，而是问哪种可能性最大。在一个几乎无限的空间里找东西，你是优先找已经出现过的类型，还是去赌一种完全未知的存在？答案其实很现实。打个比方，1991年，在澳大利亚海域，人类发现了一只纯白色的座头鲸，起名为米迦罗。这种白化个体极其罕见。现在问题来了，如果想找到类似的个体，你会优先去找白色座头鲸，还是去幻想海里存在红色、蓝色甚至发光的鲸鱼？答案很明显，寻找外星文明也是同样的思路，不是因为人类自大，而是因为这是目前唯一有效的路径。所以第一步，人类已经做出了选择，优先寻找类似地球的碳基生命。方向确定之后，人类最早的尝试其实非常浪漫，甚至可以说有点天真。1977年，人类发射了2台探测器，旅行者1号和旅行者2号。他们原本只是去拍摄木星、土星这些行星，可临出发前，科学家多问了一句：万一有一天被外星文明捡到了怎么办？于是他们在探测器上放了一张镀金唱片，这张唱片里记录了地球的声音、图像和文化，55种语言的问候，婴儿的哭声、海浪声、雷声，还有来自不同文明的音乐，其中就包括中国古琴曲《高山流水》。简单来说，这就是一封写给宇宙的信。你好，我们在这里。听起来很浪漫，对吧？但本质上呢，就是把一个漂流瓶扔进整个宇宙。你不知道有没有人会捡到，更不知道对方能不能理解。更现实的是，旅行者1号飞了几十年，直到2012年才终于进入星际空间。按照现在的速度，它要接近另一颗恒星，大概需要几万年时间。这种方式不是没有意义，但对人类来说，几乎等于没有反馈。其实，在尝试扔漂流瓶的同时，另一群科学家在走一条完全相反的路。既然发出去太慢，那能不能听回来？1960年，一个关键项目启动 SETI， 简单说就是听宇宙里有没有人说话。逻辑很直接，如果外星文明存在，并且发展到通信阶段，
它们大概率会使用电磁信号。于是，全世界的射电望远镜开始干一件事：听。但问题是，宇宙本身就很吵，恒星、星系、黑洞，全都在发信号。SETI 要做的是在这堆宇宙噪音里找一个东西，规律。因为自然信号大多是随机的，但只要是人为的，一定有结构。几十年过去，几乎一无所获，直到1977年，一个例外出现了。天文学家杰里·艾曼在数据里捕捉到一段异常干净的信号，持续72秒。他在记录纸上写下一个词：哇！这就是后来著名的哇信号。它的特别之处在于太干净了，干净到不像自然产生，一度被认为可能来自外星文明。但问题是，它只出现了一次，之后几十年，人类再也没有收到类似信号，没有重复，没有确认，也就没有答案。于是，人类换了一种思路，不再直接找外星人，而是先找他们可能存在的地方。逻辑很简单，生命不是随机出现的，它需要特定环境、温度、能量来源、化学元素、稳定结构，这些缺一不可。所以，与其在宇宙里到处喊，不如先找适合居住的地方。就像你在一座陌生城市找人，与其在街上乱喊名字，不如先去住宅区。这一阶段的主角是太空望远镜，比如开普勒太空望远镜、台斯太空望远镜，以及彻底改变游戏规则的詹姆斯·韦伯太空望远镜。这些望远镜干的事情其实非常统一，在银河系里筛选像地球一样的行星。最核心的方法叫凌日法，简单理解就是，当一颗行星从恒星前面经过时，会挡住一小部分光。这个变化非常微弱，但只要设备足够精密，就能被捕捉到。于是，人类可以反推出这颗行星的大小、轨道、距离，结果非常震撼。目前已确认的系外行星已经超过5000颗，这意味着行星在宇宙中几乎是标配。但问题来了，有行星不等于有生命，所以人类开始一层一层筛选。第一层，超级地球，也就是质量在地球1到10倍之间的岩石行星。第二层，宜居带，也就是可以存在液态水的区域。第三层，也是最关键的一步，大气分析。这一点是近年来最大的突破。詹姆斯·韦伯太空望远镜可以分析行星大气中的光谱，从而判断其中的气体组成，比如水蒸气、甲烷、二氧化碳等。如果这些气体以某种异常组合存在，就可能意味着生命活动。这个指标被称为生物特征信号。而就在最近几年，一个关键案例出现了 K218b， 这颗距离地球约120光年的超级地球，被观测到存在水蒸气、甲烷和二氧化碳。更有争议的是，有研究指出，其大气中似乎潜伏着二甲基硫的踪迹。这种物质在地球上主要来自海洋浮游生物。如果这一发现最终被确认，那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人类可能第一次在地球之外发现生命活动的化学痕迹。注意，这还不是发现外星人，但这是一个关键节点，我们开始闻到生命的味道。但与此同时，一个更现实的问题也浮现出来，就算找到了，又能怎样？我们也到不了那里。像它这样的星球
远在120光年之外，你现在看到的是它120年前的状态。你发个信号过去要120年，对方回你再120年，一来一回240年，你人都不在了，回信才刚到。那飞过去呢？用旅行者1号这种速度要几十万年。那问题来了，既然几乎不可能接触，人类为什么还要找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概率。银河系约有2000亿颗恒星，整个宇宙约有2万亿个星系，即便每一步筛选都极端保守，外星文明存在的可能性仍大到无法忽视。真正的问题变成了，他们到底在哪儿？为什么我们始终找不到？这就是著名的费米悖论。可能的答案有很多：文明太稀有，文明寿命太短，距离太远，或者他们已经存在，但选择不接触我们。更有宇宙动物园理论认为，人类正被高级文明隔离观察。这些猜想无法证伪，也因此格外让人不安。所以问题变成一个选择题：如果有一天人类真的发现了外星文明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是主动发出信号，还是保持沉默？因为你发出去的不只是信息，更是你的坐标。就像《三体》里说的那样，宇宙是一座黑暗森林，每个文明都是带枪的猎人。沉默可能不是选择，而是本能。但问题是，你不说话，不代表宇宙是安静的。这里是科学幻想号，如果你也相信宇宙里不只有我们，记得点赞订阅。最后的问题留给你，如果你按下一个按钮，能让外星文明立刻发现地球，你敢按吗？评论区告诉我。